在2017年北京颁布了国家情报法，规定只要中国企业接到要求，就必须与中共情报和安全机构合作。前中情局高级官员说，此前多年来几乎都在这里进行的事情写入了法律。中共情报部门和中国企业之间合作更加紧密。美国最高反间谍官员威廉·埃雅尼纳说，北京盗窃数据并筛选数据的能力，这些给中共提供了巨大的机会，使其可以针对外国政府、私营行业和世界各地的人员收集他们想要的信息，如研究、技术、商业机密等。中国科技公司在处理这些海量数据，为中国情报部门利用数据发挥了关键作用。中共大规模的洗劫数据都是军方主导，比如2017年中共策划对美国最大的信用报告公司之一 Equifax 大规模入侵，盗窃大约 1.45 亿美国人的个人数据。这些海量数据被送往中共情报部门，指定具有大数据分析能力的中国私营公司进行分析处理，处理结果迅速返回情报部门。现任高级情报官员说，试想一下，有一日美国国家安全局和中央情报局收集了大量信息，比如说关于中共军队的信息，我们可以带回7、8、10、15 PB 的数据，将它交给谷歌或亚马逊或微软，并说，哼，我们想要所有这些数据的分析结果，下个星期就拿到回来给我们，这个就是中共的做法。由于 YouTube 近期开始删除本台的节目，部分节目被迫迁往 Patreon， 请各位观众继续支持香港大纪元新唐人，订阅 Patreon 收看本节目。订阅的方式如下，进入 patreon.com/epochtimeshk 或者扫描 QR 码进入网站，向下拉荧幕，点选这个按钮，出现更多的选项，选择你要支持的节目按装，输入信用卡资料或者是 PayPal 账号，就可以顺利订阅了。订阅 Patreon 香港大纪元，每月$30就可以收看频道所有影片，包括石山、瑞秋、珍姐、Zack 和雪儿的节目。